鼻炎可以引起咳嗽吗？刘琼，副主任医师，耳鼻咽喉头颈外科，中国人民解放军总医院。鼻炎可以引起咳嗽。鼻炎是指鼻部的炎症性疾病，分为急性鼻炎、慢性鼻炎以及过敏性鼻炎。对于各类型的鼻炎来讲，常常有一个共同的临床表现，就是鼻塞。不管是急性鼻炎、慢性鼻炎还是过敏性鼻炎，都可以有鼻腔的通气不畅。鼻腔通气不畅，病人就会不自觉地张口呼吸，在呼吸时，空气失去了鼻腔加温加湿的作用，直接对下呼吸道产生刺激，可以引起刺激性咳嗽。也就是说，不管患有哪种鼻炎，如果鼻腔通气不畅，长期经口呼吸，都会造成对下呼吸道的一个刺激，这种刺激就可以导致咳嗽。另外，过敏性鼻炎的患者常常是指有过敏因素的人对于过敏源产生的鼻部的过敏性疾病，这种病人常常自身有过敏素质，过敏有可能在下呼吸道也有反应，引起过敏性咳嗽。因此，对于过敏性鼻炎来讲，也可以同时有过敏性咽炎，甚至有过敏引起的刺激性咳嗽症状。专家提示，鼻炎可以引起咳嗽。鼻炎的典型症状是鼻腔通气不畅，病人常需张口呼吸，冷空气会直接刺激呼吸道，引起刺激性咳嗽。另外，过敏性鼻炎的患者由于自身的过敏体质，也会引起下呼吸道的过敏反应，引起过敏性咳嗽。